针对咳嗽，有没有哪些方剂是经常使用的呢？像是止嗽散、定喘汤、麦门冬汤、百合固金汤。如果是针对久咳不愈，那我们会选择冰糖炖水梨或是蒸热橘子，要看症状去做一个调整。那按摩一下哪些穴位啊，可以止咳一点点？最好的止咳药穴就是天突穴、鱼际、太渊、金渠、列缺，这几个都可以用。欢迎收看《谈古论今话中医》。